就跟大家对决呢，是平价蛋挞对决奢华蛋挞。听说最近很夯，真的是被洗版到不行。面包蛋糕专卖店十元面包，吃起来就是有点像布丁的那种。接下来这家是被炸鸡耽误的蛋挞店，对，没错。而且还有新口味宇治抹茶白玉蛋挞。哦，很绿耶！来到一个排队名店，不得了了。哎，排超多人。被蛋挞耽误的豆浆店。哦，它是以可颂为原型去设计的蛋挞。啊，松化燕窝蛋挞。哎，它的燕窝很多哎。早上九点，我们特别派人来拿号码牌。嗯，这个是此生吃过面皮最酥的蛋挞。哇，这个盒子也要钱。所以这个再加上有对。是要对决。在网络的肌肉中，你需要像拳击手一样强大，努力是我战胜的法则。就像拳击手在擂台上迎战一样，网络安全是你在数位世界中的全套。现在透过 Surfshark， 你不仅能够保护你的隐私，还能 KO 恼人的骇客。 Surfshark 能轻松穿越网络的激流，跨越地理限制，解锁全球精彩内容，拥抱更多文化和娱乐，连世界各地的购物优惠都能让你轻松拿下，成为购物擂台上的冠军。只要一个账号就能在各种装置上无限同时使用。现在到资讯栏连结，订购两年 VPN 计划即可享受独家优惠，以及额外十个月的使用期限，还有30天退费保证。新的一年，让我们跟 Surfshark 一起 KO 所有挑战。就跟大家对决呢，是平价蛋挞对决奢华蛋挞。哎，蛋挞这个品项我们没有拍过吗？没有，既然没有。听说最近很夯，真的是被洗版到不行。因为你知道现在的年轻人可能没有经历过我们小时候的蛋挞泡沫。哦，真的，就是有一阵子台湾的蛋挞店开到快跟便利商店一样多，那个时候很多艺人也都有开蛋挞店，是我们大概十几岁的时候，国中吧，啊，难怪他们没有经历过。如果说大家要形容台湾人很喜欢一窝蜂，都会用说蛋挞效应，蛋挞效应，对，直接变成一个名词。现在的年轻人已经不知道了，对，还是又重新开回来，但这次风格听说不一样。那么为了便宜的店呢，我们来到了这个基隆。的这个中山区西定路，听说这边有很便宜的蛋挞，我们邀请到一位听说很常吃到蛋挞的来宾来到现场，他们掌声欢迎林可耶。林可，中信兄弟啦啦队成员，经常被粉丝喂食各种美食，最近喜欢的电影是《脑筋急转弯二》。嗨，大家好，我是林可。哎呀，哎，很久很久不见了。哎，真的是久到连你的穿衣风格都不一样。真的哎，但你没变啊。我没变吗？有啦，我昨天有特别为了你去染一下。是为了我吗？反正呢，各位如果是老观众的话，就记得林可之前有上过几次，两次啊，还是三次？三次，很多次哎，很多次。你曾经是 Ken 的心头好，对，御用来宾之一哎。怎么后来呢？他现在忙啊，忙。好啦，那我们现在来到基隆啊，你平常是会吃到那个最近很有名的蛋挞？哎，我最近才吃到，因为太有名了，所以粉丝就觉得一定要让我们吃到，然后他就早上好像9点多就去排队。我们今天好像也要去排那一家，但是我们先从便宜的开始。好，然后基隆这一间呢叫做老城乡面包蛋糕专卖店，然后还有写10元面包。哎，现在2024的物价要10元真的不简单。而且这家店怎么样？它后面写狂庆70周年。哎，他这个狂庆70周年的字样，感觉是5、6年前了，现在可能要80年了。我们刚刚讲10元是蛋糕跟面包啊，那它还有其他什么凤梨酥啦，还是超过10元是25啊，对，也是很猛，但还是很平价。好，那我们就继续看看吧。哎，我们现在进到店内，它整个店内的陈设其实就跟小时候的面包店很像，非常古早味的。然后这就是我们本日主角蛋挞，它这个有点像台式这种便宜的蛋挞，就是会颜色比较淡，比较不饱和。哎，还是热的哎，刚出炉的，刚出炉的，哎，真的哎，对啊，真的。哎，所以这些全部都10块啊。我们通常传统面包店，我还会买葱花面包跟葱花一定必吃，肉松可以，肉松，对，反正这边都10块啊，各位基隆的各位啊，有参考一下。对，老板，你们看到几点？11点啊，早上就开了。早上11点开，几点收？晚上11点了。哇，开这么久？早上11点。所以这个是可以吃完这个，然后再去看宅顶吃生鱼片呢。对啊，前两个都卖到2点。
两点，凌晨两点。所以老板十点多来，还有一些面包可以买。我都烤到十点还在烤，烤到十点还在出炉。哦，哎、欸，这个当宵夜吃哎、哦，真的哎，很赞哎。好，那我们来吃吃看。好哦。啊，哎、欸，真的还是热热的。对啊，超烫的。而且我们刚刚出来有跟当地的基隆人聊过，因为这间是从小吃到大。哎、欸，听说旁边的那个红豆坊也很厉害。嗯，哎、欸，还不错哎，就是很传统的台式葡式蛋挞。嗯，蛮淡蛮甜的。它就是比较不是那么超级扎实，你吃过有一种是那种里面很扎实的。嗯嗯嗯，它是比较滑顺的那种。嗯嗯，对。它的饼皮没有到很厚啊，就是。算是适中吧，但说真的，就是整体就是比较偏单纯的甜味，它的蛋香跟面酥的香可能没有到那么强烈，嗯，但价格很强，价格很厉害了。我觉得因为这种台式的蛋挞有时候吃起来会太粉太干，但它其实不会耶，所以代表它用的油脂够。我在研究，我觉得它这个内馅很像那种会有绵密然后扎实的那种口味，可是它这吃起来就是有点像布丁的那种。你说它像布丁吗？但其实蛋挞某一个流派就是里面要像布丁。但是我跟你说，好吃的蛋挞有的时候是要放到凉了。啊，对啦，冰起来。因为你知道热的东西基本上都好吃。看、欸、我刚刚吃了一口，你单吃蛋的话有一点点蒸蛋的感觉。就是那种甜的蒸蛋。甜蒸蛋。啊，主要是因为它便宜啊，虽然你可以各种，你可以买起来100块不到。好啦，所以我觉得这就是经典啦。然后旁边的还有红豆汤可以买。嗯。基隆人在地推荐。对，应该是买一个蛋挞，然后去那边买一个红豆汤，然后他一路开到10点、11点，所以可以吃完休息一下，看个海，听个海声，然后之后呢去坎仔顶，就是那个鱼市场。好，好啦，那就是我们第一家，我们休息一下，大家准备前往下一家。然后我们刚刚呢还在基隆吃10块蛋挞，对，我们现在已经来到了这个奢华的五星级饭店汉来。哎，你第一次来汉来？对，我第一次来。汉来是一个很新的在南港的五星级饭店，这一间是它的粤菜餐厅，但我也没来过，叫东方楼。每一家五星级饭店都有，一定会有一个很招牌的粤菜餐厅，基本上这个算是台湾主流五星饭店都会有的。嗯，甜点都在最后一页了。我看一下，我先看一下价格，松化燕窝蛋挞2件。388，还可以啦，还可以啦，还 OK 啦，一个200块，含服务费200。哦，它就是像这样子呢，对，摆在上面呢，对，很美。好啦，那就点一个松化燕窝蛋挞。好，哇，哎，它的燕窝很多哎。对啊，因为假设如果今天是以肯德基的这个入数来看的话，肯德基就是你加料，它直接埋在那个蛋挞以下，对，所以那个料会占据掉蛋挞的空间。它本身就是更薄皮的小颗蛋挞。超级小颗，它大概是刚刚的那一颗的一半，一半一半，其实就是很贵的法式甜点，也是那一小个。哎、欸，这一口下掉就200块、欸，好像还是蛮奢的，还是蛮奢的。是我们之前拍太多太贵的东西，所以我们单价看好像还好，嗯，但肉体不是肉体，肉眼看觉得很精致，嗯，但它应该是港式酥皮的，对。对、啊，而且你用手拿，它随时会松掉，会松掉的感觉。对，来吧，要刷掉了。这个、我觉得它里面应该很烫，很烫。对，我想说这个刷掉会还行吗？很烫哦，小心哦。嗯，哇，它的蛋挞的饼皮做得非常的薄，很赞的。它整个是整个蛋挞随时要松开来、散开来的感觉，所以我刚刚一吃的时候，哇，觉得它快解体了。然后因为刚出炉，所以那个酥香非常的偏酥脆的那一种，对，非常香。那燕窝的话，就是各位要吃过燕窝就可以理解，其实燕窝本身的味道没有，对，没有什么味道了。它主要是口感，但是因为它下面蛋挞的调味跟酥皮的调味算是蛮多的，所以其实你一起吃的话，其实燕窝会开始被带到一些味道。就是燕窝微甜微甜，然后会带一点 QQ 的口感，然后它里面的内馅就是那种很像奶酪吗？啊，有点像，对，有点像奶酪。但我觉得它的酥皮做的非常的好。哦，你很喜欢它这个酥皮。对，然后配上它这个燕窝，就会觉得好像很滋补的样子。我觉得燕窝蛋挞就是算是很经典、高级粤菜会出的一道甜点。蛋挞算是粤菜里面很经典，然后就是因为你要高级感嘛，所以就会加，就会加燕窝，然后加燕窝。总比加什么鱼子酱、龙虾、干贝好，来得好。可能就是会变成茶碗蒸。茶碗蒸，但它这个范畴、喔、还不是葡式蛋挞啦，
吃起来应该是港式、哦、粤式、粤式。哎、哦，所以港式跟葡式又不一样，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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不一样。哇！但是总的来说，我觉得算吃起来是想象中的味道，就是很高级的、嗯、很高级的港点会出现。因为我自己是没有吃过燕窝，就是加燕窝的，对对对、嗯，所以我就觉得，哎、欸，吃起来有点 QQ， 跟一般吃到的那种。嗯就是我吃过的蛋挞是不太一样的、嗯啊，因为刚刚的细节，如果我来看，我会觉得说，如果它的蛋挞的酥皮，因为我觉得它做得很好，嗯，所以如果一间店的蛋挞酥皮做得好，理论上它的面点应该都是强，应该也还不错。它做什么萝卜酥嘛，对，他们萝卜酥应该也会很强、嗯，因为萝卜酥也是那个酥感，也是那个酥感吗？对对对，萝、哦、卜酥啊，或是一些小甜点，咸甜的甜点，嗯、应该也都会做很强。它的那个皮那么酥薄。我就在想说，他做那么小颗，会不会也是因为他如果再做大颗一点，他、哦、就整个好像是哎散掉，所以他才做成两个小的一起卖。對對對對對而且做大颗，第一个可能会散掉，第二个是可能会太腻太甜腻、啊。对，一个人吃不了那么多皮才这样子，可是里面内馅超多超多。因为像这种店，应该就是假设一个是套餐，然后他帮你分好，一人一小份一小份，然后很多道可以一直吃。嗯，这就是饭后甜点。所以这个 size 可能是他们有设计刚刚好的。对对 對, 对。但我们今天还要吃很多家。嗯。所以这是本日最贵，但还不是最后一家了。对对，哎、欸，如果这边做 ending， 你会不会傻眼？哎、欸、哦，结束了吗？如果今天做 ending， 那坐车时间真的比拍摄还要长。对啊，我们坐车大概来回这样花了快两个小时哎、欸。其实就是找个借口想见你。喂。好吧，我们后面还有各国风情。所以除了葡式，还有各国风情。有有，我们来感受一下。好，那我们就休息一下，准备前往下一家。好、啊，接下来这家、欸、是开玩笑嘛？我们有必要再吃吗？肯德基蛋挞啊，不是啊，最基准的都要吃给大家看，而且还有新口味，你一定没吃过。好啦，这个肯德基就是号称被炸鸡耽误的蛋挞店。对，没错，算是一个蛋挞界的标准。不是它的原味大家都吃过，我们没有必要点原味了吧？但我们今天有那个、啊量欸、限定口味，限定口味是宇治抹茶白玉蛋挞啊、白玉，你有吃过抹茶白玉吗？我好像有吃过，去日本都会吃，京都 或大阪会吃，就是它在抹茶的甜点里面，有的是冰淇淋，然后里面会加入那种白玉，就是有点像白汤圆。我知道，有点像白，对 对, 對，一颗一颗的那一种。那你们讲的好像很熟，一颗多少？来，不是很熟，不会去计价钱啊。对啊，我都是点 XL 套餐，里面会附一颗。我想一下，对，我想一下，里面会附一颗，很难算哎、欸，单颗应该30几块啊，39，29或三三九，原味47，啊，这么贵。哎、欸，可以单点蛋挞的，蛮贵的，财富自由哎。对啊。然后另一个口味哈、哦，宇治抹茶白玉蛋挞，单颗55，很奢哎，好奢哦。还是其实都这个价格，只是我以前都是点套餐没有发现。没有，我觉得它可能偷偷涨价。我们就点了，好点，走吧。哎呀，来了，这个是综合的，两种都有。哎、欸，包装就很绿哎。对啊，抹茶你有喜欢吗？我还蛮爱抹茶的。然后女生都大部分都会喜欢抹茶。嗯，我是可以接受苦的那一种。哦，能吃苦啦。对，能吃苦。毕竟这个一年要跳几十场的人啊。对，要晒太阳的。真的真的。来来来，哇、哎哦，很绿哎。它其实它的那个抹茶酱给了我们蛮多的，然后它上面感觉好像有那个脆脆的，一粒一粒的，也不知道是不是饼干的感觉。嗯嗯，所以它里面还有白玉，它等于蛋挞里面埋白玉。你要先吃这个吗？我们还需要吃原味吗？经典葡式要啦，经典啦、啊，我们是吃播节目嘛。OK。听说你为了本节目还做了一些。今天早上没有吃早餐。直接早餐不吃，几点起床？大声说出来。9:30。12点的通告，9:30就开始没吃，饿到现在饿了整整3个小时。没错，为了那个热量，好不好？可以啊。这个已经爆表了。哎、欸，我为了今天这个节目。怎样？我甚至还重新追踪你。哎、欸，真的很过分哎、欸，把我追踪退掉还是怎样？欸这一盒讲一下价格哈，好，这一盒是264，哦，不便宜哦。但是你如果是你有点40几块肯德基的套餐，你加点这一盒的话是244，加点可以便宜20块，便宜20块。哎，你有点套餐，然后再点这个。哦、好啦，那就先吃原味，我们各你先吃。我觉得其实要赢肯德基的蛋挞很难哦，很难。它就上面那个胶感就看起来很好吃，很经典。嗯，所以这个就算是葡式嘛，就是外皮也是酥酥的这样，然后上面也是有点那个焦香的感觉。就是很爽，那个爽的感觉会一直提醒你说，这世界上没有这么好的事情，你准备接受热量的碾压吧。对，就是接受了这一块的热量，而且我觉得它不会太甜。
嗯，有没有？因为有一些是吃完你那个糖还在嘴巴里面。肯德基的就是很有名的，就是买一盒，一个人完全一个晚上就吃这样，热的先吃个两三颗，然后冰起来，冰起来更好吃。有一些人说，它抹吉冰起来也是好吃的。嗯，这个就是算有抹，白玉就算是类似抹吉的口感。我们接下来吃一下抹茶，各拿一个好了。好，各拿一个。哎，有白玉，白玉，苦甜苦甜的。嗯，你真的会苦哎。对啊。会苦的才是真的抹茶。嗯嗯，我觉得应该有一半的人喜欢会苦的抹茶，因为吃起来才不会过甜。因为如果你甜上加甜，就会原本蛋挞的甜又很腻很腻。嗯，然后我就想要吃一下它上面一颗一颗是什么，也是脆的，但比我想象中的有一些是软的。它是真的有点算是那种，你是抹茶吗？碎片，有点像是那个抹茶 pocky， 你知道 pocky 吗？啊 ，pocky 外面那一层。有，你看这边白色就是它的那个白玉嘛。但是也是因为这个就是肯德基蛋挞的算特色啦，因为你只要里面加料了，那你原本的蛋挞的风味就会稍微的被置换掉，比较减少一点。对，因为它的馅料是就被换掉了。对，哇，但这个算好吃哎。可是因为我觉得它就是因为减少了，所以它才会没有那么甜。对，如果它的那个叠上去，对，它如果就是这样一直往上加的话，所以会赢原味吗？我觉得是两种完全不同风格的。我觉得抹茶控可以，可是喜欢原味的人。不一定会喜欢抹茶，因为像喜欢原味的人，如果里面只是加抹茶，黑糖抹茶，我觉得也会喜欢。嗯嗯嗯，对。但是可是它改变太多了。对，这个抹茶感，对它算是很特别。嗯，好吃啦，好吃是好吃的。肯德基还是猛的啦，真的是被炸鸡耽误啊。好啦，所以这个就是我们的第三间，我们休息一下，准备前往下家。之前就聊到使用 Surfshark 在串流平台上面呢，跳到其他国家就有机会看到更多不一样的电影或者是这个剧集。你知道台湾的 Netflix 没有魔戒吗？我记得之前有啊，是不是日本的有？你搜寻看台湾的。好，我先看台湾版的魔戒。哎呦，只有魔鬼的计谋哎。我再跟你讲，在台湾 Netflix 你搜寻乌龙派出所，嘿，没有，没有乌龙派出所很正常吧？哪有？我觉得。火影忍者、海贼王全部都有，没有乌龙派出所哎、欸！真的没有，有 One Piece， 但没有乌龙派出所，然后也没有蜡笔小新。那接下来呢，我们实际使用 Surfshark， 那再次讲哦，它的 App 非常的好用，不管是 iOS 或是安卓，甚至是电脑端都超级好用。那我们直接点日本，右上角出现 VPN， 代表你已经成功连到日本。那这个时候呢，我们大退把 Netflix 关掉之后呢？重进，你看它的封面变成日文版的，就代表已经成功了。说说看，魔戒嘛，魔戒，有出现《指环王》，有魔戒，有乌龙派出所，蜡笔小新有一堆电影版，对，好赞哦。这需要另外一个很实用的点，就是你出国去日本、去韩国，然后你追剧追到一半，在饭店你要连回到台湾的 IP， 有的时候不是我们要翻去外国，而是从。国外翻回来，还有很多国外的留学生，他们是要靠 VPN 翻回来台湾看《巴哈姆特》动画风啊，对对对，所以各位，如果你非常喜欢看剧、看动漫的话呢，我觉得 Surfshark 是非常实用的。订购两年 VPN 计划，即可享受独家优惠，以及额外四个月的使用期限，还有30天退费保证。那如果有兴趣的话呢，一样是到我们的资讯栏位参考看看吧。好，我们第四间呢来到了这个我们开头说的最近非常夯的超级名店意式蛋挞，然后很多别名的意式蛋挞、千层蛋挞、花边蛋挞。花边蛋挞是因为它外皮，对对对，那翘翘的，像一个花一样。然后呢，我们现在是在这个仁爱路上这间叫做潮屋，超夯的。这个我们特别派人来拿号码牌，早上9点就来，九点半就来排，11点发号码牌。跟我一样早起，跟你一样早起，但差别在于它是夏天的早上，超热，真的晒太阳拿。所以我们等一下进去就可以直接拿。对对对，我们是有拿号码牌，你可以领到，譬如像说11点半。到12点的第一批，或者是3点到3点半，3点半到4点，4点到4点半，总共有4批，就看你排的顺序，他会给你不同的号码牌。而且我们现场来现场买的也很多，它其实不止蛋挞，好像全部的面包在东区都很有名，超多人排队，等一下进去看。好，那我们要在时间前先去领。好，现在几点？好，赶快去领。3点半前赶快领。好，领一下，领一下。哇，终于拿到了！哎，看起来包装好像潮牌哎。对啊，它超可爱，而且你有发现吗？它这个图案就是就是那个蛋挞图案吗？对。哎，那你之前在球场收到的也是这个吗？其实我有点忘记了，因为我没有就是看到它。你拿到是一颗一颗的，对对对，大家分着吃的。哦，噔噔噔噔。哦，很赞哎！哇，很酥哎，这个皮，一颗
80元啊，小奢哦。然后如果要这个盒子的话，还要加购30元。哈哦，这样这个盒子也要钱，所以这个再加上510哦。对。那如果不加购的话，啊，是用什么装啊？客人刚好拿出来。哦，哎，谢谢。没有盒子是这样子，也是用他们的店家的，然后它里面是袋子一袋装的，然后像这样子装。对。如果你要送礼或送啦啦队员，当然是要有盒子。嗯，林可，你们下次收到就知道说这个人至少排队排了几个小时。真的，我就会知道他从早上9:30开始。真的哎，他那一颗感觉很赞。你好，这一颗来，感觉会很响亮的声音。超酥，这个女生可能要咬两口才咬到它里面的蛋挞。这个是此生吃过面皮最酥的蛋挞，但它一层一层超饱的。嗯，它比我想象中的不油，可能也是因为酥的口感。嗯，它的热量一定还是很高，但是因为它的口感会吸引你的注意力。你咬下去的瞬间，大家可以听到声音嘛，就是先去咬那个面酥的那个口感，然后呢进去之后吃那个蛋挞，它蛋挞算是也蛮扎实的。所以其实是要愿意吃这个千层的人来买这个蛋挞。如果你是薄皮派的话，那可能像前面的那一个汉来，哦，它的馅是扎实，扎实的，扎实。然后比前面几家还要来的扎实。我单吃馅看看，感觉浓度比较高。嗯，哦，很香哎，它的蛋挞馅也是很扎实，然后蛋香味，蛋香奶香都有，蛮厚的，很厚。毕竟是肯德基比的话，就大概是厚一倍。毕竟它是快要肯德基的价钱，也快一倍。我很喜欢这面酥的，可是真的要配无糖茶。对，纯吃真的再吃一半就腻。听说这个创办人特地到意大利学习这个丹麦千层工艺，然后他是用法国蒙太古 AOP 发酵奶油来制作这个丹麦千层派皮。哦，那它总共有几层呢？36层。哇，36层！我肉眼看是觉得十几层啊。对，我可能两层粘在一起了。然后听说这个现在很流行，都是做这种千层，不只是间有做，它变成一个风潮，就是我们开头讲的，变成了卷土重来的蛋挞。嗯，但是走的就是一个高价路线，因为我们小时候的蛋挞流行的，那时候可能35块、30-40块，比较传统的那一种。传统的，嗯。然后现在就是靠这个，这个走的应该精致路线，可能就要70-80、80-90。哦，也都是蛮奢的，快要一个便当的价钱。就是蛮贵的哎，不便宜。对啊，这买一盒500块，而且它一次买就是。哎，它也是，因为你都排队了，你不可能只买一两颗啊。对，最难的不是500块，是排队。对了，排队最痛苦。好，这是最近很流行的意式千层蛋挞，然后很精致。嗯，但就是这间的话要排队，其他间听说也都要排，都要排了。好像我查资料都要排，因为最近真的太红，最近真的很夯啊，哦，大家。但如果至少你们懒得排的话，至少你们看到这一集，让你们知道说现在流行什么。哪一天没事的时候来排队一下，哪一天退流行可以来排，可以直接现场拿。哦，它的面包应该也是好吃的，这是名店，肉眼看是好，就是很精致，很精致的面包店，对。哎，待会这还不是我们最后一家，还有，好，还行吗？可以，我还行，肚子，但热量可能快要饱了。今天明天可能要去运动一下，烧一下。那我们现在在这边晒太阳，还是有流点汗了。哦，真的好热哦。好，我们休息，吹一下冷气啊，待会准备前往下家。下我们第五间店呢，来到的是在这个文青聚集地中山区，中山赤峰。然后这间店呢，刚刚为了念发音问了很久，对，叫 Supranormal， 超正常，是不是跟我们有点格格不入，太文青？不会吧，我们就是这个风格，我很喜欢在这里，跟我有点格格不入，可以啦，这算是早午餐店嘛？我刚看评价，它这边最特别，他们有一个叫做超正常蛋挞，超正常 Supra 蛋挞，它是以可颂为原型去设计的蛋挞，所以我们现在前面已经吃过了台式、港式、葡式、意式，这个是什么？可颂，可颂，法国面包吗？可颂，对，应该是法式，应该是法式哦，但是是所以他们自己去做设计出来的，一颗90元，哎呦，是哦，创意蛋挞，嗯，我们试试看了，好，哇。欸，看起来很不规则哎！你看它是不是看起来有点像那个烤地瓜？手作感，嗯，有一种手作感，这感觉就是每一颗都长不太一样，就是旁边的这个弧形是，对，不规则的。对，这个线感觉有点凹进去。嗯，我觉得很疗愈，这造型很可爱。嗯，欸，我们买到的是今天最后的4颗，最后4颗，两颗还有2颗自己按卡，那开吃喽。好。嗯，它有一个很重的香气，它这个可颂的那个酥皮做的，结合了有点糕饼的感觉，
很酥的蛋黄酥的糕饼，有的会做成这个样子，但也是很高级的哦。一般蛋黄酥也做不到这个等级的酥。你刚刚说蛋黄酥有点像，有点像，对不对？因为它也有蛋，它的那个皮。对对对对。对，然后因为蛋黄酥上面会抹那个蛋汁嘛，对对对，而且它的刚入口有一点点咸感，对不对？我感觉它的奶油比较有点咸奶，对，咸奶油的感觉。嗯。重点是他们有讲说，可颂里面是不是你咬旁边是有很多孔洞，那种蜂巢感？我觉得这一间的奶油的味道蛮香的，比较特别，奶味比较特别。嗯，因为其他的店家感觉是比较多，就是奶蛋，奶蛋，就是、奶蛋香，它是奶油比较多一点点。一个人来都还有的话，也是限购六颗一个人，所以算是这边的招牌品项、热门品项之一啊。然后他们已经卖两年了。所以其实也不是因为什么最近很红，已经红一阵子了。对对 对，在他们店里。但我觉得不规则很可爱，很有手工职人的感觉啊！对对对，很有手工职人感。一看那个样子就说，这一定是限量制作。然后酥感吃起来也很舒服，它咬的过程当中会觉得说，哇，是蛮用心在制作。它就是旁边那个酥酥的，会有像孔洞感。对对对，所以说你是喜欢奶油香气的话，这间奶油香其实蛮强。所以会不会其实它的皮比前面的更有主角的感觉，比前面几家？存在感蛮强的，我觉得很强，但是中心部位它的蛋挞的馅也是存在感也蛮强，不会说只有吃皮的感觉，因为你纯吃皮的话，因为它的会腻，它的馅有微咸，有一个咸感，对，有一个咸感，对，所以就很特别，而且是香的，它咸感会让会反甜，然后配个咖啡或茶就很赞。你看这个造型就很适合，然后摆一本书，然后打卡，对，像放在这样旁边，然后跟一杯拿铁，有没有？然后他们早上十点半开卖到下午五点哈。平日200颗，假日300颗。所以我们是几点？可能两三点它就没了。蛋挞可能两三点就对，差不多。差不多。对，主要是因为中山这边还可以逛街啦，逛一逛，然后在这边饿了，然后就来吃一点小东西，继续逛，继续逛。哎、欸，这是我们最后一家吗？还有，还有一家，还有，还有一家。我现在已经吃到我的那个腰间肉有点微凸微凸了。剩最后一家，剩最后一家，最后一家，撑过去，撑住，撑住，撑住。好啦，那我们休息一下，准备前往最后一家。哎、欸，我们压轴呢，来到一个排队名店，不得了了。哎、欸，排超多人、欸。这个我们直接整群人过来排。哇！现在是在就算中山吗？中原街跟锦州街也算中山区。锦州桥啦，锦州桥旁边。对对对对。交叉口。对 对，你刚才打妹吗？对啊，交叉口的意思。打妹，打妹，不好意思。这边号称是被蛋挞耽误的豆浆店哦，增加豆浆。然后大家都在排蛋挞，五点开卖，然后我们4:58就来。嗯，但算消化的算快啦。对，对对对。但是我们就是他店还没开的时候，就已经很多人在排了，就排了大概20个人。他厉害是怎么样？如果歇业，新闻会报。啊？为什么？他最近一次歇业是到10号。十号重新开的，好像说他休了10天，好像员工休息太累了，反正就是一个比较长期的假期，新闻就报了。哎，一颗40元，40，哎、欸，算不算贵？今本身算第二便宜了，对对对，但是还是有限额的，一个人只能买2颗。哦，一个人只能买2颗，太超少的呢，两个人也只能买4颗而已。其他店都是一个人可以买6颗，对，最少还可以买6颗，哎，那我们排排看吧，排排的。想问一下，现在蛋挞有限购吗？一个人三个，一个人三个，好，现在变三个，一个人三个，那我们要4个，谢谢，很 local， 可以，超级 local， 开始，哎，我们拿到了，耶，排到了，它真的很像是那种传统市场的美食，这样40块，今天算便宜啦，算便宜，算便宜，嗯，平价。他说现在一个人限购3个，本来以前是限购2个，现在改限购，现在变3个，那感觉偏即兴。可能是看那个缘分。对，如果你想多买几个，你可不可以跟他哀求？他喜欢你的话，他可能也有估一下说，哦，目前10分钟排多少人，今天大概可以跟他讲一下故事，搞不好会多卖你几，不知道。博一下感情应该可以。哇，干净，好，吃喽。来喽，吃喽。这个其实也蛮像家乐福在卖的，对不对？哎，有一点像，我也要吃。对不起，对不起，对不起，你吃。哦，哎，刚刚蛮好喝哎。它皮也很特别，很脆。对。蛮松软，然后再加一点脆，不是那种超级扎实，外酥内软。嗯，对。然后我刚刚在咬它皮的时候，也要稍微拉一下，有点弹。它下面好像有点弹，我再试试看。下面，哎、欸，其实它的馅料很多，很厚，很厚。嗯，它馅料厚，但它的底片很薄。其实它的底没有到真的很薄，只是因为它馅料厚，所以看起来相对薄。嗯，它侧面是厚的，你喜欢那种咬
边边那个酥感的话，边边酥脆是有的，但是它底部算是没有很厚的。嗯，它如果跟那个肯德基相比的话，我觉得更它更酥一点。嗯，我觉得它的那个奶油香更重一点，比肯德基的再重一点。但我觉得它就是很多时候还是会有点像了，形状不一样，口感不一样，然后中间口味调一下，但综合来说，毕竟它本体很甜。对啊，所以那个甜的评价的话都会很像。对，都会很像，就是它最后那个残留的那个甜味是很像的，嗯，因为毕竟里面加的糖可能都是差不多的，嗯，这样嘛，对不对？对对对，还是蛮爽的。对啊。哎，欸，今天吃超多颗的，六家，肯德基吃两颗，我们吃了七颗。对，然后还有一颗很大，很大，超大。哎，欸，你自己比较喜欢哪一家？好难选哦，那我可能会选那个燕窝吗？啊，第二家奢华汉来东方楼，因为我第一次吃到啊，所以我会觉得很新奇，而且它会让那个蛋挞有点 QQ 的，其他家都没有嘛。对，而且它的那个燕窝已经快要比它里面的馅还要多了啊。对，燕窝给很多，给很多，就是贵了点。对，你不可能进去就说我要两个蛋挞的，这个很难，一个人均每个一两千可能出不来。就是你平常如果自己一个人的话，根本吃不到。对对对，但就是下次如果各位有机会可能去汉来或者是其他高级的粤菜都有可能出现，嗯，可以就上的时候，对对，就是哎，欸，这个加燕窝是一个经典菜色，嗯，饭后甜点的概念。然后如果是百元内的蛋挞的话，我觉得潮屋的蛮特别的哦。其实因为我们在吃潮的时候在外面户外吃很热很热，我想说如果今天有冷气的状况下，如果像那个来一杯什么咖啡，对，就像 Supranormal 一样有冷气的环境下吃的话，应该很舒服，应该很好吃。那 Supranormal 我也蛮喜欢的，而且其实潮屋它是蛮大一份的，很大一颗，然后它的价格也是80，所以其实它算很划算，还行。对啊，就是因为它很大一颗，精致啊，可能没办法每天吃，但是久久可以买一下。而且它又有两种口味，唯一的小缺点就是要排队。排队，然后如果在外面吃有点热，很热。来，基本葡式蛋挞对决，曾家跟肯德基。我想一下，好，我会选这家，哎，为什么？比较酥，比较道地吗？对，就是更传统的那个感觉。然后因为肯德基它的皮会再稍微干一点，可是它这一间呢是松又酥。这个刚出炉真的面皮的状况更好，嗯，它里面的内馅我觉得算是不分轩轾都很强。对，内馅是内馅差不多，但酥的面衣的话这间更强。但这就是只有台北有嘛，对，啊，然后又要排队。对，那肯德基的话全台都有。肯德基如果搭炸鸡或跟鸡米花出现会选它，哎，会哦，包套餐里面这样。对，放在那边可选的，嗯，啊，肯德基的黑糖抹吉很强啊。哦，很强，我以前我也很爱吃那个。对对对，但是只是现在是抹茶，抹茶就是你要抹茶控的才可以，因为有一些人不喜欢吃抹茶，这个太个人口味了。 对不过我觉得蛋挞就是很经典，然后贵的也不会到超级贵。其实我们这样最便宜跟最贵应该也有差个差20倍吧，20倍，十元跟200嘛，十元跟200。但其实我们这样今天一整天下来没有觉得有到太夸张。对，应该说40的就很好吃了。对，然后10块就是吃一个很便宜。对，而且10块是台式啊，所以比较难跟葡式的比。买面包的时候顺便买一下，想要吃个布丁感的东西。嗯，对，所以我觉得也欢迎大家推荐北中南的蛋挞店给我们。然后最后呢，再次谢谢我们的林可，大家平常会在这个中信啦啦队出现，对，在周记出现，周记出现，或者也去 IG 追踪他，好，好不好？以上呢是本周的就是要对决，大家喜欢影片记得按赞、分享，好不好？就跟我们就下周见啦，晚安，拜拜，拜拜。因为我有时候喝忙，我就会推人家追踪。我跟你讲，刚好在场有另外一个受害者。为什么？有一次我跟就建文左边这个摄影师，然后我们在美国出差，然后我们就很开心，然后要发一个限动要 tag 他，怎么 tag 不到？后来发现说，我推他追踪。你很过分，连你的工作人员都退追踪。所以你不要走心嘛，我连员工都退掉了。好吧，你被退掉也是很合情合理嘛。我上一次来也是几年前了嘛，对不对？对啊，定期会压追踪数嘛，你也会压吧？不会。而且我跟你讲，你我追回来了嘛？好啦好啦，追回来了。哎，那天看到通知是什么感想？说靠，原来你都有追踪吗？会啊，对啊。现在年轻人有教我，我以后我要退人追踪之前，也要把别人追踪也退掉。没有，我跟你讲是不要喝芒。我退100多个，光退追踪可以聊那么久，我觉得好像可以做一个节目。你要退追踪啊？这测试会不会被发现或者是什么？可以做一系列，不会被发现。我那天现在有下载那个。因为我退了100多个，至少外挂可以发现。我就会默默有一个 APP 啊，可以看啊。我就默默点过去，发现说，哎，他没发现，因为他还在追踪我。好过分的人啊！就是这样。对啊。你没发现吗？我没有发，我一直都没事，因为没发现，代表他也没有很在意。你是不是晋升我？没有，我完全不 care， 就是有没有人退追我。我是真诚交友，好不好？我也哦。
我很真诚啊，我很真诚。请各位我的好友们，如果我没追踪你，可能是我不小心的。他喝醉了。私讯跟我说，我会默默追回来。好了，要凉掉了啦。好了，要凉掉了，要凉了。两位打的对决呢，是平价法国菜对决奢华法国菜。法菜从那个服务生给你介绍那一刻你就吃不懂，这个连法国人都不一定听得懂。1000元以内吃法国料理套餐。哇、哦，好浓郁坚果味啊、欸。很浓哎、欸，这酱有点强哎、欸。它旁边又是节瓜面，节瓜切成这样，这个做的非常道地。奢华法菜来到了这个士林，我们挑战这个全预约制的，吃全预约制私厨就很贵咯，它是法餐，他们会有不同价格的菜单，3080、5500、8800，我订的是最高级的，一个人9999的套餐，原本上面还有帝王蟹啊，先拿去处理。那我们今天会吃到整只的雪场蟹跟整只的帝王蟹吗？搭配的是干贝跟我们干到的鲍鱼，之前都一直在试验阶段，那今年确定会发行，这应该是全网首播、哦，全国首播。哇、哦，这个鲍鱼好鲜美啊！哇，这一条是什么东西啊？天哪、啊！哇，这超过二星的那种小技巧了，真的是。哦。